模式哈，有很多种嘛。啊，你看有这个，我们有一般的着色模式嘛哈，然后还有叫做工程图模式哦，很有趣哦。哎，你看变成这样子，实线跟虚线，哇，这个好有趣哦啊。所以你就看到像看的工程图一样，实线归实线，虚线归虚线，哇，这真是太有趣了。而且它的 display 呢，显示的模式在这边，你这边都可以选择要什么。好，你可以直接去选。工程模式里面要什么，都可以啊。边缘线，你像这种轮廓线、边缘线，你现在看到的是包括边缘线，对不对？这是每一个曲面的边缘线，你也可以不要啊，只要轮廓线。好，所以你可以把边缘线点掉，就变成这样子，好，就变成这样子，就变成这样。对啊，我们工程图应该是这样画才对的。但是这个轮廓有，你怎么不见了呢？这也很奇怪啊。这个是轮廓呢，怎么变边缘了？隐藏线。艺术模式、艺术风格，哇，好像水彩画一样，对不对？像铅笔画一样，哇，这样看起来，蛮独特的哈。钢笔模式，当然钢笔模式，所谓钢笔模式呢，就是它的这个外缘轮廓是比较粗的啊，这个尖角的部分这是比较细的所以有粗细的差别。多了一些显示模式。另外还有一个很棒的地方，就是它有2点透视。什么叫有2点透视啊？比如说我们看比如说我们看这个 X 光模式好了啊。那我们现在看是叫做3点透视图，对不对？3点透视图啊。那你还记得之前我们要做2点透视的时候呢，我们是不是都要把我们的要把我们的这个如果说做室内设计，第一个你要把你的内容你要把你的这个镜头长度改一下了从标准镜头改成广角镜头，比如说改成25好了，这样变广角镜头，这样在室内，对不对？那再来，你为了要做到2点透视，什么叫2点透视？就是说你希望你的垂直线都保持垂直，因为我们做室内设计你注意看，很少人造室内设计是3点透视的，因为3点透视看起来就是这个垂直线有点不垂直，不舒服，就是不舒服，所以我们就要让它的垂直线能够保持垂直，因此我们就要把我们的摄影机的那个轴线保持水平所以我们按一个 F6，把摄影机调出来，所以我们是不是就要把这个摄影机的轴线保持水平，对不对？那你为了保持水平呢，你可能还要再画一条，还要再画一条水平线，对不对？然后我们把这个水平线呢拉到我们所要的高度，比如说150公分再来我们就可以，我们就要把它锁点，对不对？锁点把这个锁点，这样子就保证它是一个，你看这个摄影机在水平轴线，那它出来的就一定是这个1点透视或者是2点透视这样叫1点透视，对不对这叫微角透视这个叫2点透视这个我们之前上课的时候都有讲过的我拿进来好，那么如果随便不小心，哇，又变成3点透视了那在第5版里面呢，它本身就有一个2点透视你看透视平行2点透视都2点透视。这个2点透视其实是怎么样？是模拟蛇腹相机。你看你看这边怎么歪了？怎么歪了？这个动作是只有蛇腹相机才可以有。一般我们的相机都是3点透视的，就是普通透视。你看你要照的时候，你看这相当于你的镜头的地方，对不对？那么这相当于你的，比如你的这个底片的地方，好不好？所以你的镜头跟你的底片是平行的，而且是在同一个轴心。
对不对？这个是一般的摄影机，一定是这样子的啊。那蛇腹摄影机就不一样了，蛇腹摄影机它就可以做到像我这样讲，这样子啊，因为蛇腹是软的，所以它可以把那个底片拉下来，啊，所以它怎么做都是两点透视，啊，这个只有蛇腹摄影机可以做得到，啊，所以你就可以做两点透视的，就很自然的就是两点透视，啊，那这个第3版的一个强项，啊，我觉得看着就很喜欢，啊，因为我们真的要拍室内设计的场景，最好的也是用蛇腹摄影机去拍，啊，就相当于这个动作一样，啊，这也是它的我很喜欢的地方啊，所以它很棒。很棒哈，一定是采纳了很多人的意见啊，因为他都希望使用者给他意见，他能够做到的他就做到了啊。好，如果要第5版的话呢，可以过来拿哈。那你的第4版安装的 plugin。